关系。Welcome to the channel, everyone. I'm here sitting with Master Johnson Lin. He's the CEO of Wutang headquarters in Taiwan, Taipei, yes. Taipei. I'm honored to be here sitting next to you. And we were talking about different things for Wutang. Yes. And I wanted to take a video of this, interview you, because the answers were very important. Okay, so I didn't want to miss that, Okay. especially because other people can benefit from these Yes. answers as Okay, well, because yeah. they may be looking for some answers, Okay. and I think this is a perfect time. So, Yes. can you please introduce yourself and what is your profession and all that? Yes. Okay. You can use the speak in Chinese. Okay. Yes, it's easier for you, and it's okay. OK。呀，大家好，我是林仲熙，Johnson Lin。接触这个功夫已经是1961年的事，1971年1971，所以那时候武坛刚好成立。那我个人的专长在武术方面就是八极、八卦、螳螂，还有长拳，还有相关的兵器，这是我在武术方面的专业。那跟的老师，启蒙老师是苏玉章老师，那么刘云桥老师、徐继老师，那当然到后还有跟戴世哲老师学一些八卦，这是我一些武术的经历。When did you start practicing Kung Fu? You mentioned before we were talking that you practice with Okay. Master Su Yuchen and Okay. also Master Alan Su, Yes, and yes, of course from Grandmaster Liu Yun Yes, Chao yes. for 10 years, Pachi, Piqua, Pakwa, all those styles, Okay. right? Can you explain a little bit Okay, so 好。 everybody can know? OK， 好，我再把刚才的那一段再详细的再介绍一下。我是在1972年的时候参加学校大学的一个国术社团，那时候国术社团是由苏玉章 Master Su， 他是担任指导老师。跟他学习的就是学习螳螂拳，还有一些兵器，那算是我们在中文讲叫启蒙老师。那当时武坛创立是在民国1971年的时候，武坛刚创立没多久。那他的这个教学，苏玉章老师在国内的台湾的大专院校指导了很多的学校，所以我是其中，在1972年就跟苏玉章老师学习。那苏玉章老师大概1974年左右就离开台湾，到委内瑞拉，跟戴世哲老师到委内瑞拉去教拳。那这中间变成我们这些大专院校，突然就没有了一个老师在指导，所以这中间当然有一些师兄弟，也是以前苏玉章老师的学生来帮忙指导，但是总是觉得不够踏实。那在1982年的时候，刚好我们几个在大专院校指导的这些教练，当时我是代理教练，那我们就希望说跟刘英桥师爷请他再继续给我们做指导，然后让这些社团继续的再发展下去。那刘英桥师爷那时候只有在部队里面，在军中当指导这些特勤人员，那大专院校他就没有特别的再去刻意的去做规划。那我们这些学生在那个时候邀请他来在指导的时候，他也很乐意的接受我们的邀请，来开始主班，开始做一个教练班的训练。那是第一次武坛有一个比较系统化的训练模式。那么所谓系统化，就是之前戴老师、苏老师、徐老师他们跟着
刘师爷在练习的时候都是 one by one 个人的，他们是带艺投师，他本身像苏玉章老师他本身是螳螂拳，那么戴世老师他也是六合螳螂，那徐继 Adam 旭老师他是学长拳，所以他本身已经有功夫底子，在武术界已经很有名气很好了，然后再跟刘英桥老师再继续带艺投师，那到了我们这一批学生，1982年跟他学习的这批学生，基本上都是苏老师的学生比较多，那都很年轻，大概都在20岁、20几岁这样子，都是大专毕业的这些学生，所以形式就变成用一种团体训练的方式，因为我们大家都算是同年层，就不是一种个别的指导，就变成集体的指导。刚开始的时候是6个人，一个小班子6个人开始训练。那开始训练以后，我们跟刘老师是预计是3年的计划，看我们这些学生，看他教的状况好不好。如果很顺利的话，继续往下教。他如果觉得我们这些学生不认真，就把他解散也没有关系。跟刘老师有讲到这个事情，那没想到到第2年、第3年的时候，很多大专院校的这些学生，以前跟苏老师练习的这些学生，慕名而来，慢慢的加入这个舞坛的这个教练班的培训，所以直到1992年，刘老师走了以后，那所有的这些教练班的学生大概有将近70个人，将近有70个人，所以它规模是每年一直在扩大，这是在舞坛的整个大的一个形势下是这样子。那1992年那个时候，刘老师走了以后，那徐继老师 Adam 旭，他就从美国回到台湾来，没几年。那除了我就是说在团体班跟刘老师学的是个八极拳、八卦掌，还有这些大枪、剑术、劈挂，这些他是按部就班的，按照我们的系统化的学习。之前在那个什么个别教学的时候，因为他们本身有功夫，所以他不会按照系统，基本功夫他们都有了，不用从头开始。但在教我们的时候，他就很有系统化的，从八极、劈挂、八卦，慢慢的接上来。所以整个舞坛现在各位看到的这种训练方法，基本上是我们那个时候建构上来的。慢慢的从很简单的开始，基本功开始，慢慢建构上来。那是从那个1982年那个阶段开始训练出来，一直到现在都是这样子的。那这个是比较符合现代的一种教学方法，有教材也有方法。那之前对那些老师，因为他们都是有功夫的，所以不需要照这个，都按照他们功夫，然后教比较重要的一些东西就可以了，不需要从头教起。对我们这些学生，他就必须要从头开始教。这个花的时间比较长，但是比较扎实，也比较有系统化。好，那在这10年间，跟刘师也学完了以后，那么那个亚当徐从美国回到台湾来，他等于就是移民回来台湾了。那他刚开始的时候也是因为离开台湾太久了，所以我们就帮他在国父纪念馆，然后开一个训练场。那我就在那边帮忙指导那些新的学生。那当然这时间也跟着徐继老师，学习长拳，还有一些八卦的一些训练。这是我在整个武术的学习上面刚开始的启蒙是，苏玉章的螳螂拳，苏玉章老师的螳螂拳。那中间是刘元桥老师直接指导的八极、八卦、劈挂。那到后面再跟那个徐继老师在学习长拳。这是舞台系统里面我所接触的学习的一个历程。OK。
I would like you to talk about the importance of traditional training. You were explaining to us that you still use that traditional training from Grandmaster Liu, right? That Yes, was yes. passed through all generations. Yes. So I want you to please let us know why it's so important to keep that tradition in our training system, in our lineage. OK，我刚刚有提到说，因为刘云桥师爷他有系统的开始从我们训练班这个很少人数开始训练起，那所以他在时间上面就不会有那么有急迫感，不会急着说把它教会你就赶快可以出师，没有，他就慢慢的从基础开始。基础什么是基础？从八极拳、劈挂掌或者八卦掌，他所有的该训练的基础或者该用的辅助器材，他从这边先把你的身体素质先改变，改变你身体的这个，譬如说你的肌肉的力量，还有你身上的松柔的那种开展，还有你这个内在气的这种够不够长，从这些外面的肌力跟内在体能的训练，先把身体的基础做好了以后，那开始才真正进入技术面的套路也好，应用也好，这些技术面的训练。那在这一个基础的训练过程里面，有几个辅助器材，除了徒手以外，啊，譬如说，刚才有示范的一个叫抓坛子，你抓一个坛子来， Yeah. 那是大的，下面一个大的，好，你就马步抓，你抓，扣子五指扣子，对，譬如说抓这个坛子，它训练这个力量，你看这个都张起来，这力量很强的。Yeah, and the entire body, right? Later That it's connected. 对，这个动作除了这个腕力以外，它必须要用你身体的力量去掌握它，你不能用这个肌力，用这肌力的话，你马上就要掉下去。你如果用手的力量，你身体力量不放，用手的力量，它撑不了多久，它会掉下去。但是它这个是告诉你用全身的力量，核心肌群要用力一抓，先放下来，先放下来，然后再抓，另外一只手再抓，对，他有时候抓两个，他必须用全身的力量， Even from the Yes. 丹田核心肌群去抓这一个，抓这一个， Yeah. 好，慢慢放下来，好，这就是一个利用外面的这个辅助器材训练你手背的力量也好，全身用力的那种方式也好，这是其中一个。And also the one for Yes. aqua. Yes， 八卦也是，来，你这个先拿回去放，你把八卦那个链子拿过来，那个挂的那个球， It's right. Here. 对 Okay. 这个八卦我们知道这个要卷，它整个骨转筋拧，骨头一转，筋要拧，骨转筋拧，在这个蚕丝，蚕丝以后，这个要推，它直接往下压，那它是全身的。传统武术它基本上是全身的动作，没有只有一只手或者一个掌的动作。你一缠下去的时候，你这样一定，你身上整个都要有。但你找不到的时候，就必须靠辅助器材，也许是用那种，来那个给我，底下对那个脚套对，你把它卷起来，好，来对给我，卷起来，卷起来。那个不是，来给我，那套起来哈，你这个先拿着。这是一种，另外再来，再加一个，再从上面放下来就好了，来从上面放下来，再加一个，这是一种，好，你不能用这个手撑，这手没有力量，你不要身体整个让它接到后面来，接到低下去，你整个姿势要接进来，好 ，OK， 这是一种。那另外一种就是这个，意思是一样的。
你不能用这个地方去接这个力量，啊，它这很重，所以你必须要用 all body 的一个架构，用整身的架构去接这个力量。好，譬如说，来，你把那2个套子给我，你手拿起来，这样子，好放。OK，keep，keep， don't use this， 用你身体去架构它。 Only my body, right? Everything that is connected, not the hand. 撑住，身体撑住，撑住。3、2、1，好，不要动。我这个就力量就不强 Yeah, 了 I feel like I can stay here without being moved Yes. Yeah. after changing from Yeah. that to here. 所以 Okay. 这就基本功。 Yes. 所以当一个接手的时候，你这个用一手接就会被它吃掉。那你整个身体接的时候，你的这个就可以来了。 Uh-huh. Yeah, because you're push， I can push. 用这个就可以进来了。 You're pushing with your rear Yes, leg. yes. All body. All body. Yes. Exactly. Keep. Oh yeah. I move. 哎呀 I cannot use this， 我不能用手去， Only the arm. 用手没有用，你随便搭住，我用手。 Yeah. Yeah. 那我用 When you use your whole body. Yeah. There you go. Okay. Yeah. OK， And that helps. That 非 type 常有 of 帮助。 training 对 help to develop,对 that standard. 对，所以这些都属于训练方法之一。好，那再来就是你这个力量也有了，然后再一个拍摔凳，拍摔凳就是狗皮凳， Okay. With the 不是 another 那个狗皮凳， oh, okay, with the 那上面是狗皮 gopi, dog topi, 狗 dog toko, dog skin, dog skin dog skin.翻过来 From Asian China. Oh, okay. Training method. Okay. Very traditional method. yeah But now you don't. You cannot find that. cannot find a dog skin. Okay. Maybe you use like cows. 那个 OK 你看我们那边还有没有？那2块再放到推行中心去了。你翻翻看，别那边没有了，在那边翻翻看。下面那个盖子翻起来看看，下面没有了。啊，没有了，被人家借走了。好 ，OK， 没问题。So 拍摔，啊，狗皮。So when come， 那就很严重了。 Yeah. 你没有练的人就拍会痛，那真的拍完整个麻掉，不能动。那拍下来，啪上去， Yeah 踢挂， Yeah. 啪啪，这就很强了。所以这个都是基本功的训练。基本功的训练，同时也是在应用的训练。你一定要练很多遍，你要练100遍，练1000遍，达到很自然。好，就像你用刀叉、用筷子那么自然。你随便碰到一个动作来说，你马上可以拍，马上就可以摔，速度快又准又有力量，所以那才是真正的应用的手法。真正在对敌应用的时候，你不会有太多招式，不会，就很简单的啪上，就简单的招式就用上去了。好，所以我们会做很多的这种基础训练。好，譬如说刚才的这个基础训练，对不对？所以基础训练在应用的时候，好，我们刚做很多训练，你普通拿起来，但是应用的时候这样就进去了，一吃就进来了哈。Uh-huh. Yeah. Because I'm trying to move you Yeah, here, but okay, you already okay. came with the. then move 你挡住，抬上去。Uh-huh. Yeah. 好，所以他一个动作就进去了，好就进去，他不会有这种。 Yeah. No. OK， 那拍出来是一样啊，进来。 Yeah. You are changing every time 哎，但 if 是 you see an obstacle or. 这是你必要非常熟练，身体的协调非常好。好，被你挡住，马上要变。挡，譬如说这样子，我打你，好，
我挡，这挡完要进来。 Yeah. Mm-hmm. Yeah, because you're already here in my door. Yeah, another here, here, and here. Yeah. 3 point, 1, 2, 3. Yes. OK，好， That's 所以这是一个 What- one move，一个动作就要完成3个攻击。 What they call entering the door, right? Yeah, 1, 2, 3。我们一定从这边到这里，不会在这里，所以必须要靠，所以这一种手不接，脚不踢，脚不出，脚不接，手不出，这是距离的考量。我手接到手了，我这个才有用。好，如果这个距离我打你踢你都没有用，所以我必须要抢，我要抢进去，抢到这里的时候，这个才有用，才用到手。那抢到这个膝盖的位置，才能用到肘。不到这里的时候，这个没有用，就像这样也没有用。这样只能用拳打，这样的话就有东西了。那胯跟肩一定要抢过这个东西才有用。Yes. Because you are entering my gravity center. 1, 2, 3. This is a third. Yeah. Right. And 3. Yeah. Because you are. Yeah. I see. 2. Maybe 也许这样子不够，待会这样抢进去就够了。所以很多人误会说顶心走很厉害，其实他不是顶心走厉害，他不是用顶心走，他是步伐厉害。步伐进去的时候刚好这个位置，手拿起来刚好身体冲上去。Yeah. 他不是说这边我打你。Yeah. It's No, not no. like okay. No. 也不是说从那边打你，不是，是因为我身体已经到这个地方，我到这个地方我打进去打你，那到这个地方就是这样打。You touch, and then you enter. No distance 距离的问题。这个距离两个都没有用，踢不到打不到，所以两个一定要进到这里来才开始进。我进到这里的时候，比方说我的膝盖可以作用。进到这里的时候，比方说我脚可以踢。这个距离两个是一把尺，尺怎么说？你解释一下。It's like just like a measurement A measurement method. method. Okay. Measurement method. 碰到手的时候， When 碰到手的时候脚才可以出去。 when you can touch your Somebody, your opponent. yeah, Yeah. hand, and then you can kick. 对 You are close enough Yeah. Close in enough. distance Yes. that you can. If I'm touching, I can kick Yes. you here, You can here, or. kick. 如果来 OK，如果没有 touch 这个时候，你手也出不去，这样 no way。可以。如果没有这个膝盖的距离，这个 no way。这个距离就这样子。 Yeah. Okay. 好，所以刚刚讲到说那一种重量训练，一下子就进来拍。OK， 都就是一下而已。好，OK， 这一定要有一些重量训练，还有这些辅助器材的训练，然后要练很多次，1000遍、2000遍、3000遍。你想想看，boxing，他要练多少次？几万次、几十万次都有，才能成为职业选手，那才能用得出来。那我们的基本功一样意思啊，一样意思啊，你跟boxing是要一样的，要练那么多次啊，你才出得来啊。所以光是空手力量不够，一定要靠这些辅助器材帮忙。那刚才这些都直些的拍摔劲，然后大枪呢就是包括缠丝劲都要练了， With the touching. 也是一个辅助器材。所以那时候刘老师就花很多时间让我们在做大枪，你发劲才有缠丝劲出来。OK。 I have 2 more questions for Yes. you. And one we were already discussing about it, right? I'm well aware of new generations, especially the younger generations. They are not interested in Kung Fu. And
And I would like you to talk about the challenges, Yeah. right, that we are facing today with our lineage, with these styles, Piqua, Paqua, Pachi, okay, from the Wu-Tang OK lineage. OK，就像我们去餐厅，我们去一个中国式的餐厅，它有北方菜，有南方菜，有台湾菜，这么多菜里面，什么东西是对年轻人最有吸引力的？最能够让他们觉得对他是有帮助的。现在的社会环境，年轻人已经不再花这么多时间去训练这么多的传统的这个武术，时代不一样，所以变成要做一种系统化的分类。他喜欢八卦，他喜欢披挂，他喜欢八极，取一样他喜欢的重点，就去训练。他这一块训练好了，也许有其他时间还愿意训练其他的，再往下训练。武坛的传统训练法我们也在改，不是让你全部都要学完，你就知道说学一样东西要把它练下去不容易，所以变成你能够去芜存精，把好的东西保留下来，让新的年轻人取他要的东西。但是有一个原则很重要，这一定要让所有的听众听明白。武坛不是教你打架，如果你只要学打架，教你一招两招，你就可以去打架了。但那个不是武坛训练武术学生的目的，他教你练习你的心性跟你的品性，不是让你以打架为目的。以打架为目的，我们都会推荐他，请你去其他的武术团体，他们是一开始就让你利用这种对打的训练，训练你的速度，跟你训练你的那种气力。好像跆拳道、空手道、MMA 这些都是，他一开始他的目标就是让你能够打。那武坛就是我们中国的传统武术的一环，打只是其中的一部分。搏击是传统武术中间的一块，不是全部。第一件事情，传统武术第一个教的是要把你身体练好，有 health 一定要健康，身体素质要强壮，练好，然后你心态一定要很正确，你不是练出来欺负人的，你不是练出来危害社会。第三个才是一个打斗，所以这三个架构缺一不可。你如果只要练打斗的时候 fighting， 你就去找其他团体，它不适合我们现在所在教的这些传统的东西。基本功就是你的身体素质要改变，身体要健康。基本功你练了以后，身体一定健康，对身体非常有帮助。好，然后再来就是你的应用是你防身，你保持你身体的那种健康以外，你还可以有攻防的技巧，就防身。好，那就是我们战斗在搏击上面所用的一个角度。好，所以这几个架构建构成一个中国的一个传统武术，不是只有打架。好，所以这一点借这机会也要跟很多喜爱传统武术的朋友，让你了解，传统武术搏击只是其中的一环，不是全部。身体健康，还有精神的一个训练，品德的训练，才是整个传统的一个全貌。所以为什么练传统武术，我们会请他把中文练好。中文里面的儒道释是中国文化的传统背景，你中国文化有一定的根基以后，你就不会去拿你这个重要的拳脚当作武器去伤害别人。你看每一个动作一上去就是要命的地方，很简单人就会受伤。你如果没有那种本身的道德规范去约束的时候，要伤人很简单。没有训练过的人跟你训练过的人差别太大，人的要害，没有稍微做过训练的人马上就要受伤。所以我们在传统武术方面要约束你这个是学过这种
传统武术人一定要约束自己，不可以伤害别人，保护自己当然 OK， 但不可以伤害别人。啊，这就是一个对于我们整个新的这些学员，还有对将来的可能的整个发展，我们所做的一些努力。I've been talking to other Utan branches, and I ask this question. Here we go. OK， Are you planning on standardizing the curriculum of Utan? And let me explain a little bit more, right? Every Utan branch, they of course have their main styles, which are Pachi, Piqua, and Pacuasan. Those are, I think we can say those are Yes, the yes, three yes, main yes. styles of Utan. Yes. Okay? Everybody has their own core style. Yes. Could be Tanlan Tran. Yes. In my case, I Yes. do Liu Ha Tanlan. Yeah, yeah. Papu Tanlan from Oh, Master of Su, course. or Chisin Tanlan, or even Chen Tran, Long Fest, right? Now, is there any plan from Utan headquarters to standardize the curriculum for all Utan? Let's say, from now on, all Utan branches will have to teach this core curriculum. Let's say Chaupachi, I don't know, first form of Piqua, first form of Pacua, or something like that. Is there any talks about it? Yeah. 其实舞坛是一个很 rough 的一个团体，它不是一个学校或者公家单位有规定，它一个很 rough 的一种理念相投，还有师承相同，其实这两个大定义。一个师承相同的意思就是说，都从刘云桥老师发展出来的学生，再发展出来的学生，再发展出来的学生，以这个为主架。那你发展出来的学生一定是学到八极、披卦、八卦、螳螂，你这个一定都是舞坛的一个主轴。那就算螳螂没有也没有关系，八极、披卦、八卦这一定是有。如果没有这三项元素的时候，就舞坛的元素就没有了。你可以成立任何一个团体，跟舞坛就没有相关联。好，那我刚刚讲到一个传承这个系统很重要，传承系统一定是从刘英桥老师他发展出来的学生，不管几代，好，舞坛是因为他成立的，1971年成立的，1971成立的，一直到现在，我们是在延续他舞坛的，宗旨也好，重点就是说为什么要成立舞坛，我们要守住它，不让它变成一般的打斗的门派，它有它的中心思想，它有它的中心道德，它是让鼓励所有练武的人一起来共同切磋的一个地方，它不是私人的。舞坛的武术，它不是一种私产的武术，它属于全世界、全人类的武术。愿意学舞坛的技术，或者是你有其他武术的技术，愿意在这个平台上面切磋，我们都非常的欢迎。一开始，刘云桥老师他就定下这个目标，舞坛这个坛就是一个平台嘛，所有喜欢武术的人在这边大家切磋讨论，让武术更精进嘛。那这个平台有了以后，我们这个不管你传了几代，所以舞坛它一直有这个中心思想，它不会说明天去卖冰淇淋，明天去卖咖啡，不会，它就是这个系统。好，那你刚刚问的这一个其他的要怎么样去做进一步的规范，我想以后也许会慢慢发展，但是现在目前来讲，第一个就是传承一定要具备，好，也要具备这个传承，这是一个有这种传统的概念，尊师重道的概念，这是一个。第二个，它的内涵，它所教的内涵是不是舞坛的教的东西？这两个如果具备的话，
其他的你还有什么新的东西要纳进来 ？OK 啊，我们叫做旁参。旁参就是其他的，说你对形意拳有兴趣，你也练啊；啊，你对咏春拳有兴趣，你也练啊，不妨碍我主轴的一个训练。我的核心你有练到，核心八极劈挂八卦，这个核心的大枪、剑，这些核心你都练到了以后，啊，你想要去练其他的，每个人的就是兴趣广泛度不一样，你不能阻止他去练别的。啊，舞台里没有那种想法说你只能练我舞台的东西，其他都不能练，那就违反了我们刚开始说这是大平台，大家喜欢武术人在这边交流切磋的一个本质。但是你因为是舞坛，将来要再传承下去的，所以你必须把舞坛要练的这些，你刚才讲小八级、大八级，好，现在大家都练小八级的话很简单，小八级、大八级、六大开、八级连环、劈挂四路、劈挂一趟、劈挂二趟，很简单，就这几趟，这你一定要具备。尤其是老师，你要练到六大开，你要练完了，连环一定要练完才能当教练了。OK， 这个练完以后，八卦哦，开门掌、变化掌，这些它有一定的系统下来。这两个系统你都具备的时候，你才能成立一个舞坛。要不然你的舞坛成立以后，人家慕名而来，我想要练那个大八级，我不会，那你就不是舞坛了。好，这是我们的范围，像你就知道螳螂拳几百套， Yes, 有 very 7星螳 extensive. 螂、6合螳螂、8合螳 Very 螂， extensive. 那么多，你怎么去规范说他一定要练哪一套？不用，你只要跟着老师，是跟哪个老师练的就对了。我知道你的老师是谁 ，OK， 这样就可以。你练几套没有关系。那八极拳在世界上也很普遍，但是你不能说练八极拳都是舞坛的，不行。你就是练刘英桥老师李书文教刘英桥师爷，然后教到你老师身上来的这个八极拳，那才是舞坛的八极拳。要不然现在太多，外面范围太大太多了，你不能每一个都是八极拳啊。八极拳你到大陆去看很多、哦，这么多年，这么多世以来，已经发展400多年了，非常广的八极拳，你不能每一个都是说舞坛啊，不行。你一定是创始人刘英桥他教出来的八极拳就长得这个样子，啊，他就是舞坛。以前刘英桥老师他经常讲说，他就是舞坛，舞坛就是他。哦，这句话很重要。啊，这个他的意思是说，他自己做的非常的成功，也非常的小心，他不会再随便做坏事情，不会随便乱讲话。他把这个个人的品德修养，在武术界的这个名誉，放给后人，留给后面的学生。哦，我代表舞坛，我是非常荣耀的事情。所以这个 logo 出去的时候，在全世界都是非常有 honor 啊，很荣耀的一个光荣的一种感觉。我们要是做这个，所以每个人对舞坛的那种名气跟他的我们的所作所为都非常的小心，会很爱惜羽毛的这种感觉。哦，所以对学生我们又要求他品性要好，要尊师重道。了解 ，OK， 没关系，慢慢的，那个重点等一下你再解释一下好了，好吧 ？OK。 Okay. Well, I want to thank you very much. That's all my questions to you today. Okay. I'm glad that you could answer, especially that question about the curriculum and standardizing. Yes. At some point, who knows? Right? I'll have to wait to see the answer in detail. Okay. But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supporting Hey. everything that we're doing. I know you repost in your Facebook page Yes. and the Wutan page in Facebook all the videos of what we're doing, right, in other countries Yes. to promote and Yes. preserve Yes. this
lineage that we love so much. OK， I've been training for 33 years. I'm here to spend two weeks with my Shukon Taisuche yes yes because I love this. yeah。 Came to see you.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the interview, for all these questions. 那的另外一种就是说，也不用客气哈，因为舞坛现在有一个规定，你在哪一年入门的时候，舞坛光辉照耀寰宇有排字，看你哪一天入门的，我再帮你排。所以一般来讲，除了你的老师，好这个系统你会称师傅、师公或者是师祖这样称呼以外，另外在舞坛的体系里面，那时候刘师爷他有规定，大家都师兄弟相称。我年纪比你大，你就叫我师兄；你比我小，就这样，也都以师兄弟相称。所以他没有老师的辈分，他是以那个你进到哪一年，你哪一年进来舞坛，有一个字给你，啊，比你高的你就叫师兄。好，所以就没有师傅师，这另外一个题叫做，师承是另外一个师承，啊，你说师公带老师 ，OK， 师公带老师，但是你另外一个身份就是舞坛的大家庭里面，你排在哪一个师兄弟？是的，哎，实际上光之辈，啊，光之辈以后就舞坛就分开了嘛。所以那时候如果有在入门的时候，在我们的入门表上，我刚刚就跟他要evidence，就是他拜帖上面的日期，哪一个日期就放进去。这是世界的舞坛啊，这是我们家里的舞坛，所以每个人有两个身份，这是家里的舞坛，所以你不能说你是我的学生，你就是光之辈，照年份盘。Understand？ 来，上面开始来，你看你来开始。 This is a direct family. My for family, you, right? yes. For your family, right? Yes. This is for whole For Wutan organization. Yeah, and ranking by years. Yes. Okay. So before 2011 one, Wutan Guang, Guang is for 2011 one. Then And- every 5 years. And every 5 years Every- changes the generation Change name. it to Hui, Yeah. Zhao, Yao, Huan. Every 5 Correct. years. And since our Paisu So you was are in joined 2007, here. So I'm here. yeah, And but that's your master 戴师习不是，但是戴老师但是他光之辈，对， OK， This is 所以 my 他 shifu. master 戴 is 五来。五之辈，对。 Yes. 啊，我这一期的施工就晚换了，他老师，他老师，有 teacher is 谭，不是 Correct. 不是啊，不，啊这是两件事情，所以他即使他不是谭，即使他2007他也可以光嘛，光他是光嘛，对不对？他是光之辈，他的没错老师是谭， Yeah. 对不对？还是他老师不一定，他老师也是光嘛，不是他老师不一定，他老师是谁我不知道，不过他老师他是戴老师下面的，戴老师下面他就要排这个啦，对对对，他就排进去了，他排哪里不知道啊，对对对，所以master 戴是五嘛，但是他的老师不知道是哪一个，对，不知道是谭还是谭还光是光就不知道，要看他哪一年进来，但是他2007他应该是他是光，所以你的老 your teacher probably We don't know your. Yeah. Where My when is shifu- your teacher joined the? My Shifu had his Paisu in 1980 1986. No, 80. no, like 90s. 80, 1980s. 80, yeah, roughly. 对啊， I 是 think 很 so. 69，对啊，民国那高你拜拜戴老师。Mhm. 那高你69年了，啊，应该是个谭字辈，应该个谭。Just around the time, Around the 10. Okay. because 带物， Yes. 所以 around time，所以不一定说老师跟学生会是同一个辈嘛，高科林有啊，有可能嘛，有啊就是有啊有啊年份差不多，都在这5年内就是。 We are Guan 是这样子吗？ generation. 你看啊，为什么那时候专程要那个徐继老师回来收我们？他就怕这个乱掉，所以他这两个分开，在家里就是在家里，然后在世界就在世界，就是照这个认可。照你几年进来就几年进来。 This is very helpful. I didn't know the system was based on this date. When you Fire. join- I thought that, for example, my Shifu
was from Tan generation, then automatically I was Juan. No. And then my students were going to Hui. be the next. No, it No, doesn't no, work no, like no, that. no. Okay, so this is very clear. And I have it on video. Yeah. 5 years. Every 5 years. 5 years. Okay. So in the world, everyone Yes. know what your position. What generation you are? What's the Correct. position? When you did your Paisu. But because your family is your family. Yes. That's correct. Yes. No problem. Yes. Thank you very much, Master Lin. That was great. Well, thank you very much for the interview. It's been an honor for me to be here interviewing you and answering some of the questions Yes. that I've been asking other Yes. masters. Yes. Especially the last question about standardizing our curriculum, right? Okay. UTAN is a big organization. It's very important for all of us. Yes. And, you know, it's important to know if we are heading that way at some Okay. point. Thank you very much, Yeah. Thank you very much. Master Johnson. Welcome Lin. again. I appreciate Yeah. that. Thank you very much. Okay. Yeah. Thank And you very much. Thank you.